我想让四季艺术人美校呢，可以成为都市中小生物的自然生态跳岛，让大自然可以贴近孩子的生活，还给孩子一个充满想象力的自然环境。我觉得这个设计的意图啊，其实就是希望把自然环境带到都市。那我想初心就是童年，就是给每一个小朋友都有一个很快乐的一个童年。那我自己也在乡下长大，所以我知道那种就是天黑了，然后还不想回家的感觉，就是我觉得那种就是一个很纯真，然后很天真的事情。我们人美校呢，将会种满了大树，还有无数的花草植物，春夏秋冬都有不同的季节的花会开。这是我亲自在众多的森林当中亲自挑选，我想要找出呢最适合陪伴我们小朋友成长的植物。我们要打造一个充满自然生态的小生物栖地。那每个小朋友都可以跟大自然一起共生，然后学习跟成长。我觉得这个未来会是这个学校的一个很棒的一个意图，这样子。让孩子的学习呢可以贴近自然，让小朋友在这个溪流、森林、生态廊道中，他可以观察小生物的丰富生态，他可以感动大自然的美感，在阳光、绿树和清新的空气中，体验虫鸣鸟叫、戏水玩耍的自然生态空间，让青蛙、蝴蝶还有蜻蜓陪着孩子一起长大。所以我觉得未来的这一个学校的环境，它会有很多不一样的体验。学生会跟森林互动，他会跟鸟类对话，或者是他会去追松鼠。我觉得这就是未来我们期待它会发生的事情，然后有可能超越你的想象。